复明那刻，清晰映入眼帘的第一幕是我丈夫江明英俊的侧脸，下一秒，他冰冷的声音刺穿我的耳膜。早知道最后要娶她，当初就不让他们对她的眼睛下死手了。我浑身血液瞬间冻结，相恋3年的前男友在我失明后抛弃我，转头就向江城首富之女季明珠求婚。在我跌入地狱时，季家父母找上门，哭着说我才是他们被抱错的亲生女儿。回到季家，从小定下娃娃亲的江明向我求婚，给了我全江城最盛大的婚礼。他温柔似水，宠我入骨，连我失明的眼睛都照顾得无微不至，每晚亲手为我递药。我曾以为他是上天给我的补偿，直到此刻，我复明的喜悦被瞬间碾碎，泪水无声滚落。我僵硬地站在门外，听着他和发小赵毅的对话。明哥，为了季明珠，把婚姻都搭进去，值得吗？只要明珠开心，一切都值得。可如果季飞同知道，当初是你和季家联手害他失明。赵毅的话像淬毒的刀，狠狠扎进我心口。你和季家联手害他失明，所以害我的不仅有他，还有我刚刚相认的亲生父母。原来这滔天的富贵，这盛大的婚礼，这极致的宠爱，全是精心编织的陷阱，只为给季明珠扫清障碍。从头到尾被蒙在鼓里，被所有人算计的，只有我这个刚找回的真千金。而这一切才刚刚开始。江明冰冷的声音穿透门板，狠狠扎进我刚复明的心。要怪只能怪他自己，不该挡了明珠的路。我浑身发冷，5年前那场意外，玻璃渣刺进眼球的剧痛再次席卷全身。原来亲手将我推入黑暗深渊的，正是我最爱的丈夫和最亲的父母。这5年他们演得真好，我的家人假惺惺带我遍访名医，转头却逼我签下认罪书，替季明珠顶罪。那份签下我名字的纸，是我对亲情最后的信任。我的丈夫江明日日温柔似水，亲手为我递药，背地里却和发小说陪他一辈子足够了。哼，这份施舍竟是他对我5年欺骗的补偿。明明我才是季家真千金，可他们捧在手心的是夺走我一切的季明珠。明明江明是我的丈夫，可他心里眼里只有季明珠，甚至不惜毁掉我，毁掉他自己。赵毅痛心疾首地说：明哥，等真相浮出水面那天，你们怎么收场？江明却斩钉截铁地说：他不会知道。可惜啊，江明，你精心编织的这场以爱为名的骗局，已经被我亲手撕开了一道血淋淋的口子。此刻我无声地站在门外，每一次呼吸都淬着恨意。他们以为我还是那个任人摆布的瞎子，这场无人预料的反击才刚刚开始。我盯着江明骤然僵硬的侧脸，甜腻的嗓音却伪装得滴水不漏。阿明，你说当年弄瞎我眼睛的人午夜梦回，会不会后悔？我强忍着心中的悲痛和愤怒，想要转身离开，却不小心碰到门口的柜子。偷听的行为暴露的瞬间，我浑身血液倒流。江明开门时，我脸上还挂着未干的泪痕，却只能强迫自己继续扮演那个依赖他的盲妻。我熟练地摸索着用5年失明练就的本能，骗过了他第一关。醒来找不到你，顺着墙过来的，刚想叫你就被柜子绊倒了。他温柔地捏我脸蛋，我却感觉像被毒蛇触碰。他果然发现了我的红眼眶，虚伪的关心将我搂进怀里。眼睛怎么红了？告诉老公。我顺势编织噩梦，梦到5年前玻璃瓶刺进眼睛，血和泪流了满脸，好痛啊！我佯装天真，将刀狠狠扎向他最深的罪孽。阿明，你说那些人想起对我做的事，会不会有一丝后悔？话音落下的死寂中，我清晰地看到他拥抱我的手臂瞬间绷紧，呼吸猛地一滞，那英俊侧脸上的温柔面具裂开了一道金黄的缝隙，而我依偎在他怀里的身体正一寸寸被这无声的慌乱冻成寒冰。他知道我在试探吗？这场致命的伪装游戏，谁是先露馅的人？我埋在他怀里哽咽。阿明，这5年活在黑暗里的绝望，我真的忘不掉。下一秒，清晰感觉到他身体瞬间石化，呼吸都乱了。江明，你也会痛吗？他僵硬地拍着我的背，吐出最虚伪的安慰。伤害你的人已受罚，过去就让他过去吧。过去，玻璃刺进我眼球的痛，你们轻飘飘一句就想抹掉，果然刀不捅在自己身上，永远不知道疼。我抬起头，泪眼朦胧，声音却像淬了毒的针。如果我没有失明，我们的生活会是什么样子呢？这句话像惊雷炸在他头顶，他将在原地连虚伪的安抚都忘了继续。赵毅看不下去，冲出来瞪了江明一眼，对我真诚道：嫂子别灰心，现在科技发达，兴许你还能复明呢，让明哥多带你去看医生。复明2字出口的刹那，我清晰听到江明倒抽一口冷气，看他强装镇定附和：老婆别伤心，一切有我在。我心底在疯狂嘶吼，江明，正是因为有你在，我才日夜活在恐惧里啊！脸上却只能扯出最无力的笑回应。这场戏我必须演下去，但我知道赵毅这句兴许能复明，已像一颗炸弹扔进了江明心里。他眼底那抹来不及藏的恐慌，就是我点燃复仇烈焰的第一粒火星。虚伪的温情，很快我就会亲手把它烧成灰烬。
继母哭求的声音像淬毒的针，扎进我刚认亲的心。彤彤明珠还有光明的人生，他不能坐牢啊！求求你替他签了这份认罪书吧。深夜，听着枕边江明虚伪的呼吸，5年前那场精心策划的亲情骗局，血淋淋的撕开在我眼前。刚毕业的我，设计才华横溢，前途光明，却被醉酒混混拖进巷子。玻璃瓶狠狠刺穿了我的双眼和未来。相恋3年的男友嫌我眼盲，转身就向假千金季明珠高调求婚。在我跌入地狱时，季家父母奇迹般出现，举着 DNA 报告，哭着拥抱我这个真千金。无论花多少钱都治好你。沉浸在父母疼爱中的我，却忘了问，凭季家滔天权势，为什么整整20年才找到近在江城的我？回季家头3个月，锦衣玉食，遍访名医，可每次治疗后，我的世界依旧漆黑一片。我绝望地接受了命运，直到那天，他们带着哭哭啼啼的季明珠跪在我面前，继母的声音在死寂的夜里格外清晰。彤彤妈知道这对你不公平，但明珠的人生不能有污点啊！你是姐姐，替她认了这次吧，反正你看不见，坐牢对你也没差别，是不是？呵，好一句没差别。原来从认亲那刻起，我失明的双眼在他们眼里就只是替季明珠顶罪的最好工具。江明、季家，你们欠我的血债，这次我要你们用光明来还。听着父母恳切的哀求，我心脏像被碾碎。明珠还有光明人生，不能坐牢。彤彤，反正你看不见，出狱后爸妈养你一辈子。黑暗中，我颤抖着手，在那份葬送我清白的认罪书上按下了手印。鬼使神差点头的瞬间，我想起他们带我求医的艰辛，这份扭曲的恩情，竟要用我的自由和尊严去还。好，我替他顶罪，6个月牢狱，彻底碾碎了我与世界最后的连接。回到季家，我活得像一具沉默的躯壳，直到骑士降临，江明捧着盛大婚礼向我求婚。我不介意你的过去，用一生疼你，爱你。婚后的生活，他演技封神，避开失明、监狱，所有禁忌词。别墅铺满盲道，礼物堆成小山。我曾天真的以为，他是老天给我的救赎，用他极致的温柔，一点点缝补我破碎的人生。直到复明那晚，亲耳听见他对发小说：“娶她，只是为民主扫清障碍罢了，当初不下死手就好了。”所有的幸福在一瞬间崩塌，泪水滚烫落下。原来，他确实是骑士，却只为守护季明珠那个冒牌公主。而我这场盛大的婚姻，不过是他献给季明珠的最昂贵的祭品。指尖狠狠擦去泪水，江明、季家，你们用宠爱编织的这场美梦该醒了。而第一个要撕碎这幻象的人，就是我。我轻易打开了江明的保险柜，下一秒，满满一柜季明珠的照片，像耳光狠狠抽在我脸上。从他蹒跚学步，到披上婚纱，清晨躲开他虚伪的告别吻，我直奔书房。江明，你说密码都是我生日，可那分明是季明珠的生日，你早把答案甩在我这个瞎子眼前，赌我永远看不见。程达的照片，季明珠每一个笑容都被他珍藏，连他结婚时，他都以挚友身份站在他身旁。那刺眼的幸福像刀剐着我的心。泛黄的情书，大学时期炽热的字句，诉说着他对季明珠从未熄灭的爱火。那我这5年婚姻算什么？一场彻头彻尾的演出。我强忍酸楚继续翻找，突然指尖触到一叠熟悉的获奖证书，上面赫然印着季明珠的名字。可那些获奖作品的设计图稿，分明是我大学时熬了无数个通宵，一笔一画勾勒出的心血。5年前，那场毁掉我双眼和 offer 的意外，难道不仅仅是为了让我失明顶罪，更是为了彻底夺走我的设计才华，成就季明珠？为什么我的设计会变成他的获奖作品？江明、季家，你们到底还从我这里偷走了多少东西？这一次，我要连本带利亲手挖出你们所有肮脏的秘密。捏着被剽窃的设计图，我浑身发冷。5年谜团瞬间炸裂，原来相恋3年是假的。他靠近我，只为替季明珠偷走我的才华，弄瞎我，是怕我认出这些获奖作品吧？看着保险柜里属于我的心血，在季明珠名下闪闪发光，我笑得眼泪狂飙。江明、季明珠，你们这对贼男女，竟偷走了我整个人生。他3年的深情，不过是潜伏在我身边的商业间谍，目标就是窃取我未公开的设计。什么挡了季明珠的路，分明是怕我复明后认出这些被冠以他名字的作品是我的，逼我替季明珠坐牢，不过是为了彻底斩断我与外界联系，掩盖剽窃事实。擦干眼泪，我冷静拍下所有证据，原样放回。这些照片就是我反击的第一颗子弹。拨通挚友莹莹的电话，我复明了，想重回设计界。太棒了，彤彤！她兴奋尖叫，快来意大利当我合伙人，你的才华该让世界看到了。我感激地向莹莹道了谢，随即购买了一张3天后的机票。3天，告别5年，足够了。只是这张飞向自由的机票，真的能带我离开这座用谎言编织的牢笼吗？我盯着季明珠脖子上那条项链，那是我大学时设计的心愿。此刻，
正戴在剽窃者的颈间，闪耀着属于我的光芒。季明珠带着偷来的东西，舒服吗？放弃季家施舍的亲情，扔掉江明虚伪的爱情，收拾行李时，看着抽屉里他送的礼物，全是我的设计，买给我不过是为了讨好虚假的设计师季明珠吧。他用我的才华把自己包装成著名珠宝设计师，活在聚光灯下，而我被他亲手推进黑暗，整整5年。今天该让原创者来会会这个冒牌货了。踏入他奢华的工作室，他正悠闲品着咖啡，看到我瞬间，他眼底的慌乱藏不住，却强装镇定。彤彤，阿明没陪你一起，瞎着眼可别乱跑，怪吓人的。我冷笑逼近，目光如刀，直刺他双眼。吓人？那你怎么不说说，当年是谁亲手把玻璃瓶刺进我眼睛里的？轰！玻璃瓶刺进眼睛，几个字落下的刹那，他手中的咖啡杯哐当砸在地上，脸色惨白如纸。季明珠，你的面具该碎了。季明珠脸色惨白如鬼，声音都在抖。你什么意思？我俯身逼近，笑容淬毒。意思就是你偷设计，弄瞎我的烂事，老娘全知道了。3天，媒体公开道歉，否则我让你身败名裂。看着他眼中怨毒混着惊恐，快感电流般窜遍全身。5年黑暗的债该收利息了。你眼睛能看见了？他尖叫出声，像被踩了尾巴的猫。我笑而不语，留给他无尽恐慌深渊。猜吧，猜我手里握着多少能碾碎你的证据？以季明珠的毒舌本性，道歉，他只会想让我永远闭嘴。正合我意，既然要走，何不把消失这口黑锅狠狠扣回他头上，让江明也尝尝被挚爱背叛的滋味。果然2天后，道歉谈判邀约来了地点，郊外废弃工厂，老套的杀人灭口选址。指尖划过屏幕，我冷笑回复：好，不见不散。季明珠，你以为我是自投罗网的猎物？错了，我才是那个给你们精心准备告别礼的猎手。这份惊喜大礼包，保证让你们这对狗男女终生难忘。我透过车窗，看着后视镜里江明深情的脸，无声告别。下一秒，惊天动地的爆炸将郊外废弃工厂瞬间吞没，火光冲天中传来江明崩溃的嘶吼。季飞头，车子稳稳停在安全距离外，听着身后那声为我精心准备的死亡礼炮，我嘴角勾起冰冷的弧度。季明珠，我送你的惊喜还满意吗？司机惊慌打给江明。江总，夫人出事了，爆炸了，她好像还在里面。江明震怒地质问。明珠呢？她去了吗？司机颤抖回答。夫人让我等明珠小姐，可半小时了，只有夫人自己进去。这句话像炸弹，炸碎了江明最后一丝侥幸。他一路狂飙闯红灯赶来，不是为了救妻子，而是为了确认他心尖上的季明珠有没有被这场意外波及。浓烟滚滚，火光映天，江明像个疯子冲进警戒线，撕心裂肺呼喊我的名字，每一个角落都翻遍，每一寸焦土都搜寻，演得真像啊，江明。可惜你眼底那份藏不住的对季明珠下落的恐慌，早已出卖了你。我冷眼旁观这场深情寻妻的闹剧，他失控的呼喊是我死亡谢幕礼最盛大的讽刺乐章，而季明珠的失踪才是我留给他真正的地狱开端。江明，好好享受我留下的礼物吧，我们意大利见。季飞头，消防员一句凶多吉少，落下的瞬间，江明双手一转，扑通跪倒在我葬身的焦土上，拳头燃血砸向地面，泪水混着烟灰，留下他此生最痛的鳄鱼泪。远处，我冷眼看他表演这场丧妻之痛。江明，这眼泪是为我流，还是为你那可能被牵连的明珠？季明珠姗姗来迟，假惺惺安慰：阿明，别难过，也许他没事呢。呵，这朵毒莲戏倒是做全套。江明猛地抬头，眼中血丝密布，像濒死的野兽死死盯住他。季明珠，是你想害死他，对不对？他眼睛瞎了，才华被你偷光了，为什么还要赶尽杀绝？季明珠被他眼底的疯狂吓退。我只是想吓唬他，没想他死啊！狡辩！江明暴起，一把抓过季明珠，愤怒怒斥着：可你他妈就是害死他了！季明珠，她是我的妻，你怎么能这么狠毒？他嘶吼着：我的妻！攥紧了指节，因愤怒而轻拔。这迟来的，连他自己都未察觉的真心，多么可笑！我的骨灰还烫着这片焦土呢。江明，现在才记起我是你妻子，晚了。你和季明珠互相撕咬的地狱才刚刚开始，而你们的报应，我会亲手从意大利递到你们面前。滚！江明一把甩开季明珠，像甩掉肮脏的垃圾，下一秒踏进扑进滚烫的废墟，用血肉模糊的手疯狂扒开焦黑的残骸。彤彤，你在哪儿？求你应我一声。远处我冷眼看他徒劳挖掘。江明，1天1夜你能挖出什么？我的尸骨，还是你那迟到了5年的良心？
赵毅强行拖走行尸走肉的他。明哥，也许嫂子吉人天相，只是没找到。江明双眼血红，声音嘶哑如破锣。没了，赵毅，我把他弄丢了，是我亲手碾碎他的人生，现在又害死了他。看着他崩溃的眼泪和结痂的血手，赵毅叹息：哎，你心里明明爱他，才会痛成这样。爱这个词像淬毒的针，狠狠扎进江明混沌的脑子。5年婚姻碎片汹涌回放，他摸索着为他系领带的笨拙，黑暗中对他全然依赖的微笑。看向他时，他眼中碎裂的光，心脏骤然传来被硬生生挖空的剧痛。原来那些他以为的补偿与演戏，早已在血肉里生了根。他死死攥紧染血的焦土，仿佛想抓住一丝虚影，可指尖只剩滚烫的灰烬。江明，被抽空的痛吗？记住他，因为很快，从意大利燃起的复仇烈焰，会将你和季明珠，连同这虚假的醒悟一起焚成灰烬。当江明在废墟中徒劳哭喊，我已经踏上了意大利的土地，深吸一口自由空气，对身后的地狱废墟宣告：季飞同死了，现在活着的是涅槃重生的 S 童。闺蜜宋莹冲上来紧紧抱住我，熟悉的温暖瞬间融化5年冰霜。彤彤，想死你了。她的笑容是黑暗尽头我抓住的第一束光。在宋莹的工作室，我化身永不疲倦的永动机，白天穿梭顶级时尚秀场，汲取全球灵感风暴；深夜画笔在纸上疯狂舞蹈，被禁锢5年的才华如火山喷涌。我用3年追回了被偷走的光阴，失明剥夺了色彩，却赋予我触达灵魂的触感设计，指尖感知的纹理，黑暗孕育的灵感，化作一件件震撼业界的珠宝。作品上架几秒空，我的名字 S 童在亚平宁半岛掀起飓风，顶级珠宝世家百熙向我递来王冠。 S 童女士，请为我们设计破晓系列，它将成为全球市场的璀璨心脏。指尖轻抚破晓设计稿，我眼中寒芒乍现。季明珠，你偷走的设计终将在真正的光芒下原形毕露。这套名为破晓的珠宝将刺穿所有阴霾，让全世界看清谁才是被夺走光明的真正凤凰。江明，准备好迎接我的破晓了吗？米兰时装周，当名为破晓的珠宝在超模颈间绽放，全场死寂一瞬，随即山呼海啸般的掌声与尖叫炸裂开来。 S 童，照亮了整个时尚界。而此刻，国内季明珠的社交账号被滔天骂声瞬间淹没。后台，我看着直播画面里璀璨夺目的破晓，指尖冰凉。季明珠，你偷走的光，今日我以100倍璀璨亲手夺回。独特造型，灵魂工艺，蕴含黑暗淬炼的光明力量，瞬间征服所有苛刻目光。天才，划时代之作，媒体头版刷屏。S 童破晓封神，米兰之光的词条血洗全球热搜，荣耀传回国内。火眼金睛的网友瞬间扒出，季明珠早期神作竟与 S 童风格骨血相融。惊爆 ！S 童本名季飞童，季家被调包的真千金，真神重现，假货现形。季明珠3年无作品，季明珠抄袭实锤，空降热搜第1，评论区沦为修罗场。鸠占鹊巢20年不碰，连才华都要吸真千金的血，恶臭！以前瞎了眼买它设计，现在只想吐，支持 S 童维权。冒牌货见光死，坐等即使珠宝股价暴跌。冷眼刷过满屏抄袭狗的怒骂，我轻晃杯中红酒。季明珠，这铺天盖地的唾沫星子，不过是为你和江明准备的开胃菜。破晓的光芒既已刺穿你们的谎言，接下来该轮到我亲自回江城收割残局了。季家大门被记者长枪短炮毒死，股票狂泻，继父继母强撑的镇定面具在铁证面前碎成渣。季明珠工作室人去楼空，而她那个真爱丈夫光速离婚切割，跑得比股灾还快。看着国内实时传来的崩盘直播，我指尖划过平板上季明珠憔悴的偷拍图。季明珠被捧得多高，摔的就有多惨，这滋味可还香甜。莹莹放出我尘封的设计初稿原稿，笔触灵魂，每一笔都抽在剽窃者脸上。昔日同窗恩师连名10年，锤死季明珠抄袭史，他的神作连季飞童的草稿都不如。合作方连夜解约，工作室查封清场，既是珠宝倒闭冲上热搜，季明珠躲在家中，精神濒临崩溃，疯狂拨打江明电话，回应他的只有永恒盲音，他连最后一块浮木都抽走了。宋莹晃着红酒杯，笑靥如花。彤彤，国内舞台为你清场完毕，该回去接受他们的膜拜了。我莞尔，指尖轻点回国机票。江城欠债还钱的时刻到了，机场闸口开启的刹那，无数闪光灯织成银河，将我归来的身影镀上复仇的金光。季家、江明、季明珠，看清这刺目的光了吗？这每一道定格，都是我为你们签发的终极审判通知书。机场无数镜头如利剑聚焦，我红唇微起，字字如冰。季明珠抄袭，证据确凿，法律会碾碎的。我季飞童带着王座回来了。话音落下的刹那，人群后，江明煞白如鬼的脸轰然定格，
面对长枪短炮，我每一个音节都淬着寒冰，简洁有力，将季家和江明最后一块遮羞布彻底撕烂在头条之上。果然，采访扛把屏热搜，他就像嗅到血腥的猎狗，狼狈寻来。彤彤，真的是你？江明声音抖得不成调，眼窝深陷，胡茬凌乱，哪还有半分昔日江城贵公子的模样？我转身，目光平静无波，是我2个字，砸得他眼圈瞬间爆红，泪水摇摇欲坠。他颤抖着想靠近，却被我眼底冻彻骨髓的寒意钉死在原地。你眼睛好了吗？这些年过得好吗？他卑微如尘，我轻笑，指尖抚过破小耳钉，托你的福，3年前就复明了。这些年好得很。我俯身逼近，气息如刃，不用日夜提防枕边人，何时会捅刀的日子，空气都是甜的。他泛红的眼眶里狼狈映着我冰冷的倒影。江明，这迟来的眼泪是想洗白你的罪孽，还是想浇灭我的恨火？醒醒吧，这场荒唐的孽债，你的每一滴泪都只会成为我亲手为你钉上棺材的最后一颗铆钉。准备好迎接最后的挑战了吗？等等，我是来道歉的。江明死死抵住房门，像抓住最后的稻草。对不起，是我混蛋，是我鬼迷心窍。而我指尖的破小戒指，寒光一闪，他脸上每一丝痛苦颤抖，在我眼中都只是鳄鱼的表演。5年黑暗，剜心直痛，岂是几句廉价忏悔能抵消？我冷笑，目光如冰锥刺穿他。道歉，江明，晚了。当你和季家联手，让玻璃瓶刺进我眼睛时，当你默许他偷走我的设计，逼我替他坐牢时，当你用婚姻之网把我困在谎言地狱时，你那时可曾想过对不起这3个字？他身体剧震，泪水混着绝望滚落。我错了，彤彤，我真的知错了，是季明珠蒙蔽了我。可我现在只爱你啊，失去你我才知道你对我多重要。爱，我轻嗤一声，指尖抚过冰冷界面。这声迟到的爱，比当年刺下我眼睛的玻璃渣更令人作呕。江明，收起你这恶心的深情，我的复仇字典里从来没有原谅这2个字。等着接法院传票吧。爱，我嗤笑出声，指尖破晓界面折射出刺目冷光。江明，现在说爱，不嫌太廉价，太迟了吗？当年为季明珠碾碎我人生时，你的爱在哪儿？他脸上每一滴鳄鱼泪，都让我胃里翻涌。5年剜心蚀骨的黑暗，岂是几句赎罪空话能填平？我逼近一步，目光如审判之刃，轻飘飘一句，爱就想抹平伤害，做梦，弥补赎罪，不需要。我如今的人生光芒万丈，朋友簇拥，事业为王。你的忏悔，你的余生，在我眼里连尘埃都不如。你我恩断义绝，永无可能。再敢纠缠，我扫过他惨白的脸。下一份送到你手上的就是法院传票。哐当，厚重的铁门将他绝望的呜咽彻底锁死在过去的坟墓里。门外丧犬哀鸣，门内顶级珠宝合约如雪片纷飞。签约仪式，闪光灯织成王冠。我一身战袍，指尖划过烫金合同，与行业巨头有力交恶。每一个镜头对决都在向世界宣告，那个被夺走光明的女孩，以亲手加冕为时尚帝国的无冕女王。签约台上每一次落笔都是斩断过去所练的利刃，而前方铺开的岂止是光明？那是我以才华与锋芒亲手绘制的商业帝国，万里江山图。季家的情况愈发糟糕，季家父母因为季明珠的事情焦头烂额，四处奔走试图挽回局面，可一切都只是徒劳。季家的资产不断缩水，公司内部也矛盾重重，股东们纷纷要求撤资，家族企业摇摇欲坠。就在这时，他们却突然找上了我。此时的继父继母看起来苍老了许多，脸上布满了憔悴和疲惫。彤彤，继母率先开口，声音带着几分哽咽。明珠她得了白血病，急需输血。还未等他说完，我便嘲讽开口，你们不会是打算让我去给他输血吧？听我这样说，他们急忙否认，扑通一声跪在我面前。不是，彤彤，我们错了。医院给明珠化验血型后，我们才发现明珠原来不是我们的亲生女儿。我微微一愣，没懂他们话里的意思。你们不是早就知道了吗？当初你们找上我，不是还拿着 DNA 检验报告去的吗？继母擦了擦眼泪，哭着说道，彤彤，不是这样的，当年我们是为了让你替明珠顶罪，还配合她演了一场戏。明珠说，只有这样你才会心甘情愿的进去。我们当时把她当成了亲生女儿，所以才愿意配合她。为了逼真，还做了 DNA 检测报告。可谁知出结果后，明珠竟然调包了报告。这些年，我们竟一直都被她蒙在鼓里。彤彤，我们错了，我们真的错了，你才是我们的亲生女儿啊！这份迟到了5年，染着季明珠白血病的真相，像一把生锈的钝刀，狠狠捅进我心口。它抹不平监狱铁窗的冰冷，它更赎不回被你们亲手碾碎的对父母2字的最后一丝奢望。我既非同的写这辈子只为自己而流。继父继母跪地哭求，彤彤，原谅我们。我俯视着对迟来的父母，心如磐石。生育之恩，那6个月冤狱，那5年黑暗，早已还清。从此生死陌路，两不相欠。听着那荒诞的 DNA 真相，过往的剜心之痛如潮翻涌，却又在看清他们眼底的绝望时，归于死寂的平静。
原来被蒙蔽的刽子手同样可悲。我扯出冰凉弧度，你们为明珠牺牲我时，可曾想过失明的女儿如何在狱中挨过那些拳脚与折辱？现在一句轻声，就想抹掉烙进我骨血的伤。后来在听到他们的消息时，竟然陪着季明珠一起去了，心中不免感到唏嘘。随着合作项目的推进，我在国内的事业愈发蒸蒸向上。我设计的珠宝在国内市场上引起了剧烈反响，销量一路飙升，我也因此赚得盆满钵满，名利双收。闲暇之时，我便和莹莹一起环球旅游，好不自在。又一次在旅行的飞机上，我遇到了自己的人生伴侣，我们聊得十分投机，没多久便携手步入了婚姻的殿堂。婚后还有了一个可爱的女儿，取名破晓，寓意希望。江明不知从什么地方知道了我的消息，竟然把全部身家都捐给了我的女儿，自己转身去当了一个背包客。如今面对曾经的伤害，我终于能够释怀。起初我不知道自己有多强大，不知道什么时候能复原，现在我终于知道如何止疼，自己也终会痊愈。黑暗不过是光明降临前，命运为我铺就的最壮丽序章。这涅槃重生的剧本，我亲笔写就。